那在这个地方啊，有一个叫做皈依佛陀啊，这个是指的是佛。哦，那两足中尊，就是佛啊，它有两个是圆满的，足是满足的意思啊，就是圆满的意思啊，所以这个足呢不是脚啊，叫两足脚，不是啊，有人这样误会，就这个皈依佛陀两足尊，就是两足脚，不是啊，足就是满足，就是圆满的意思。那佛呢有两个圆满，是哪两个？第一个是智慧，第二个是福报。那如果你想要有智慧，你想要有福报，那你要归佛，佛有方法。因为这两个呢在世界啊，很多人啊，不是每一个人，每一个人都是需要的啊！如果你没有智慧，等于什么？你是愚痴。你没有福报，等于什么？将来贫贱。所以这两个啊，在这个世上都是一种珍宝，不是每一个人都想要的。那你要具足这两个呢？你要皈依佛，佛有一个方法会教你怎么样来圆满这两个。因为这个时间的关系，我没办法长的跟大家说明，但是起码这两个提醒我们，在这个人生当中，人没有智慧，人没有福报，是很辛苦的。从世间法来讲，我们在这个生活里面当然很多障碍，对我们佛法来说，比如说对我们出家人来讲也是一个很难。为什么？你没有这个福报，你怎么能够度众生呢？你没有这个智慧，你怎么能够帮助众生能够开悟呢，觉悟呢？所以这个两个啊，是一个很重要的啊。那皈依达摩，达摩是梵语，是印度话，翻成中文呢，就是意思说法就是方法理论，佛所讲的理论太多了。那在这个法当中啊，这么多的佛法里面，最珍贵的是什么呢？你能够理欲，欲就是欲望，你能够离开你的欲望呢，第一个出现的，你的人生啊，跟一般人是不一样的。因为欲望是烦恼的根源，今天能不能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也跟这个有关系。所以呢，在这个地方简单来讲啊，你要懂得去知足，因为这个欲望从来没有止境的。那怎么样止境呢？那这个就靠我们自己去修了，很多方法。这个法指的就是方法理论。因为时间嘛很短，要十一点了，上工了。然后呢，皈依僧伽，僧伽也是梵语，也是古印度话，翻成呢就是清净。皈依僧，僧以我们出家人来代表，但是呢代表什么呢？代表你的心要清净。你心要清净，比如说以前啊喜欢发脾气啊，喜欢啊听别人的是非啊，看人家的是非啊，种种的啊，我从今天开始我不要了，我要回复了。我以前啊胡思乱想啊，常常把人家的猜测啊胡思乱想啊，对方啊有时候啊想东想西的种种的，我今天我要回复我的清净心，种种的很多。但是在这个地方最主要的，一个出家人不管他有修没有修，那个不重要，最主要的你要修那个清净心，就是说不要去造业啊，不要去做一些比如说让父母啊或者让一些众生起烦恼起痛苦种种的，
简单来讲，就是叫你要修清净心。怎么修呢？首先，先叫你要从你的欲望，慢慢的，你能够降低对这个世上、对这个世法种种的，你慢慢的呢，你能够把它越低越好。这个简单呢、来给大家做一个介绍三皈依。所以三皈依啊，是我们佛教的入门。你要入门，你要入佛门，你要从三皈依下手。今天为什么佛教变成被人家称为迷信，称为神教，称为宗教，就是因为你对我们这个三皈依啊没有去了解。所以皈就是教你回头，你要回头，怎么回头？你要依靠，依靠什么呢？依靠佛。佛的代表就是法，因为法就是讲的就是这个事实的真相，都是讲的就是智慧的，讲的就是圆满的智慧，它能够帮助你回头，靠这个方法，靠三宝啊。所以呢，你能够回头是最好的。所以啊，皈依不是乱一边我们念啊皈依了，其实叫你要回头，赶快回头。以前不相信因果，现在我开始相信因果。以前常常造一个造一些业，我现在不造业了，就是叫你回头，赶快回头。很多该回头的事太多了，你们也是啊。你们不要以为我已经三皈依了，你真正回头了没有？也不一定啊。那个为什么叫做妙音呢？啊，这个就是我们所讲的。音是指阿弥陀佛这句名号，因为弥陀的名号这个音没有比这个更妙了。因为将来你到西方极乐世界，你成佛也是妙音，你到哪个地方成佛，将来也是这个妙音。因为这个妙音普遍整个虚空法界，以这个音声就是这句阿弥陀佛的名号，所以一切法到最后回归到这句南无阿弥陀佛，用这个妙音是最妙的，念这句南无阿弥陀佛是最妙的，没有比这个更妙啊！所以皈依阿弥陀佛，所以今天我要皈依阿弥陀佛。走到哪里，阿弥陀佛是我的老师，阿弥陀佛是我的本师。我走到哪里，睡觉死生阿弥陀佛，起床阿弥陀佛，这样就够了啊！这个简单给讲一个三皈依的了。对五戒的呢，那五戒我们就说实在的，你能够发心受五戒呢，说明啊你那个善根已经很深厚了。因为五戒呢是十方一切诸佛如来之母，十方一切诸佛如来就是因五戒而生的，所以五戒呢是我们做人的根本。所以释迦牟尼佛在世，你要入门三皈五戒必须的，没有三皈五戒，佛不承认你是佛的弟子，明白吗？今天能够发心很好，但是我们可以一条一条的去受，因为五戒有分为小、中、圆满的。有人受五戒，啊，师父，我今天先来受持一条、两条，没关系，到你能力你就提高，我要把这个三条、四条，然后最后五条。所以有中、有大、有圆满的，就是这一个哦。所以今天你能够受五戒呢，师父啊很赞叹，也是很祝福你，因为不容易，在这个环境你没有五戒的基础，你容易走偏，念佛也很难得到的清净心。那个最主要的是什么呢？每一个条，每一条里面都有五位的护法神来保护，这个意思我们一定要明白。很多人啊求佛，求佛的保佑，护法神的保佑，你不用求，只要你心正了，护法神住住懂懂就来了，你不用求他。但是如果心不正，你怎么拜，你怎么求，护法神都是会离开的，只要你不正确了，那就走了。啊，这个我们一定要搞清楚。很多人说，哎，
这个五戒里面有25位的护法神来保护我们，所以我今天要发心去受五戒只是一个表面上而已，不是教你这样做。所以在这个五戒里面呢，我希望你哈，你既然发这个心，我将来我要好好依着这个五戒落实在生活，那将来你的福报那就很不可思议了。如果这一生再加上你念佛发愿求生西方，那这个不可思议的了。所以今天呢，师父只能简单给你们介绍，也祝福你们发心来受这个三皈依，来受这个五戒，希望我们好好来落实在这个生活。没关系，你能够做一条你先做一条，你能够做两条都做两条，因为我们是凡夫，你有做多少就做多少，但是你那个心已经发出来了，没关系，去做因为对你有好处。